亲像一蕊花，开的时阵这呢美丽，经过风风雨雨的转变，闻着阵阵的花香味，爱情总是予人痴迷。甲心肝底依背，一句甜蜜的恋爱话，咸酸苦涩拢无怨猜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。将你放，对你的思念掺着淡薄亏欠，因为我知影，咱真正无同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你放，对你的思念。掺着淡薄感慨，若爱情是幸福的所在，爱情是幸福的所在。那呢，我是要开刀。也毋过你的血块伤大，阮惊讲开刀时间伤长。会造成你的脑部缺氧，还有清创不完全的问题。什么啊？什么问题？我听无。简单来讲，就是植物人。那呢？手术成功的几率偌济？坦白讲，只有50%。卡孙也无爱开刀。若无开刀。你的情形也是继续恶化，最后嘛是同款。你的意思是讲，我的后半世人爱注定做一个植物人是？张先生，你有要紧无？我不要紧。啊，阮大人即马敢知影？也未甲因讲，千万唔通甲因讲，知影无？医生，我拜托你。好啦，你先好好休困，这就交代好阮，你免想烦恼，哦，多谢你。廖立伟，我的手头有咧破坏新兰一家的证据，你绝对走袂出我的手中心。因果报应，总有一天，我爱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人无伫房间手机也无开，到底是走去对啦？敢会是阿文搁去找伊麻烦？我去饭店看卖。这张相片，妈，是安怎？你是毋是想到啥？我是感觉真奇怪，恁妈妈真正甲我生做足同款的。
无怪恁两个人会去啉着。你真是对这张相片一点感觉拢无是无？当年咱伫咧翕这张相片的时阵，你还阁足欢喜讲，以后逐年拢要翕一张这款的相片，当作纪念啊？真歹势，我真正一点仔印象拢无。也毋过看到这张相片，心肝内感觉真温暖呢。看会出来，恁非常爱你的妈妈，伊是一个真幸福的人。那有可能想袂起来？妈，10年前，你就是为着要去替博山买下久的药啊，你就失踪啊。也毋过我拢想袂到，你这一个走，就是10年。你走以后，改变阮所有的命运，拢怪我，拢怪我。博山，这边哪会当怪你咧？你莫想遐济啦，啊！你毋通艰苦啦。告诉恁妈妈，若是知影伊会失踪，互你遮尔啊自责来讲，伊一定会比你搁较艰苦的。肖小姐，敢会用麻烦你，搁互阮一遍机会，带阮去一个所在，假使你去到遐，也是啥物拢想袂起来，阮才会死心。请你来，中华少爷，就咧做，是阮外妈交代你过来是毋？是啊，老夫人足关心你的伤势，所以特别交代我过来关心一下。我无啥物代志啦，麻烦你退下甲说落遮。我看也是麻烦你亲身敲一下电话，互老夫人较好。再搁讲啦。哎呀，你是真心咧介意新兰是毋？是啊，我介意的。从我看到伊开始，我就介意的。也毋过你放心，虽然我捌甲表示过，也毋过伊有甲我讲，伊的心内只有你。确实真诚新兰的答案。嘉文啊，我问你哦，假使讲你真心爱一个人，也毋过无缘分，做翁某陪伊到老，你安怎做啊？你问我啊？我想我会选择互伊幸福。可这种生存会当互伊幸福，那年我就选择默默退出。伫我看起来，生存是上深的爱。生存是上深的爱，互伊幸福。也毋过，我并无讲我要退出哦。中华少爷，你是一个可敬的对手。也毋过，我想要证明，谁会当互新兰真正的幸福。我希望咱会当公平竞争，你袂介意吼？欢迎挑战。来啦，食只鸡子。哦，唔免啦，我公司还有代志，我要先走。无你走去食。唔免客气啊。再见。生存是上深的爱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你放。人无伫饭店，也无爱接电话。天爱，你到底走倒去？你是超过伊咧闪票啊，还是拄着什么麻烦？天爱啊，我若是阁无你的消息，我规个人要起笑啊啦！心笑的人是我。你特别若拄着我，就要
要安尼甲我结面抢，对你到底是有啥物好处啦？你规工走倒？公司啦，你根本就无去公司，你是安怎要讲白菜？既然你都已经调查甲遮尔清楚啊，你是搁问我要创啥物？你是毋是去找迄个护理姐？你讲啊！你若是查甫人，你就讲啊！你讲啊！好啦，我甲你讲啦，是啦，我是去找伊啦，但是伊咧闪骗我啦，我无看到伊个人啦。你真好大胆，去家口甲别个查某人约会，转来却对家己的家后的大细声，你真高兴！无你拍什么安怎？继续甲我闹落去，还是规气放弃，莫搁来管我。过来啊！过来逼我签你啊是？无可能！哼！为了这个家幸福甲快乐，浪费我20几年的青春，我无可能遐简单就放你煞。刘立伟，老太太这个位置，少人嘛免小心。老太太，老太太是一个无名无姓的空壳啊！你伫咧创啥？而且你明明就知影，自以早我心内敢若有如月，即马敢若有天爱，你一直拢真清楚，敢毋是咧？好啊！你别甲我讲啊！你今仔日想要做一个决定，你是要伫这个家，还是你啥物拢无爱伫？啥物意思？假使你还阁继续安尼落去，我会来我手头所有的股份拢有质监，到时阵你就毋是磐石建设上大的股东啊！讲无定着，你会去互质监踢出磐石建设。干嘛呢？吼？我杨碧芬讲的到，我就做会到。刘立伟，若是你真是安尼做，你才会欢喜。有在你啦，你连考虑都免考虑是？我唔相信有人会当安尼威胁我刘立伟，我唔相信有人绑我会掉。我食到这个火煞啦，我无想要搁再欺骗我家己，我干那想要做我心内真正想要做的代志。杨碧芬，到时你莫怪我无甲你提醒啊，唔通伤过信任之间啦。安怎讲？你家己嘛爱小留一个底，安尼你听有啦吼。刘立伟，一摆算你啊！杨哥，我袂让你活好过。这是我刘立伟这世人得到真爱的最后一个机会。无论如何，这边我甲天爱绝对袂搁来离开啊！过去为着要得到如愿，我确实捌做出真侪丧尽天良的歹代志。明显、心兰、博山，我对不起你。这就是当年我妈妈跋落溪底的所在。
迄个时阵，阮知影阮妈失踪。来到遮的时阵，敢若发现阮妈妈的一双鞋啊！你敢知影？阮真是拢唔敢相信，阮妈会因为安尼死，就无去啊！你是毋是想到啥？我嘛唔知为什么，我一日看到这溪水，我的心肝都安尼结规完，足艰苦的。妈，你搁详细想看卖啊！我相信你一定真紧就会将以前的代志拢记起来。无使你是毋是偷啉汽水，打出半罐啊？啊，来！妈，落雨，你会当走回外头，会当抓雨。心兰，爸爸跟妈妈真正对不起你。妈，你是安怎？妈，我是波山，你有想起来无？是啊，妈，你是毋是想到啥？我的头壳足痛的，我头壳足痛的。妈，我的头壳足痛的。妈，我先来，这里。妈，你醒啊？妈，无使，紧去停水来，紧去。哦，我乃会转来饭店。无要紧啦，医生拄仔有来过啊。伊讲你可能是伤忝啊，无要紧。多谢你。想袂到我这个旧镜头这么啊麻烦，真歹势呢。敢有甲恁惊到？妈，来。妈，你一定是受到什么刺激，要若无你袂昏去的。是啊，妈，你是毋是想到什么事？啊无，哪会突然间遐尔啊激动昏去咧？我的脑海安尼模模糊糊闪过一寡印象。这，伊想起来。妈，你总算想起来。也毋过，我对这印象非常的兴奋。我想，我可能是受到恁姐弟仔所讲的故事来影响，所以我的头壳内面才闪过一寡恁老母当时的情形啦。无可能遮尔啊拄好。妈，你搁详细想看卖啊，你一定会记的。是啊，妈。看因两个姐弟仔找老母找到这条去，我实在是真动情的。也毋过，逢人之心不可无啊。虽然我相信伊两个毋是歹人，唔免怀疑啊，你一定就是阮的妈妈，你一定受到什么刺激，在伫你的潜意识无愿意想到较早的代志。也毋过，我对遐个代志真正一点仔印象拢无。我想恁是受伤济啊，我会昏去，嘛毋是受到什么款的刺激，是因为我看到溪水流啊遐尼啊紧，我就会头壳疼昏去，是困扰我真侪年的旧镜头。甲我是毋是恁的妈妈，真正一点仔关系拢无呢？那安尼，小小姐，你若是方便，敢会用甲阮讲10年前你咧做啥物？李小姐，虽然我嘛真想要知影我的过去，也毋过我咧想，即摆咱的身份拢真敏感去的，咱若阁有合作的关系，难免会有利顺顶面的牵连。所以我伫咧想，以后咱也是公事公办啦。但是即摆代志差到一半啊，敢讲你对你家己的过去完全拢袂好奇？是啊。我家己的代志，我家己会处理。我的过去，我会请我日本的干爹甲我的朋友来甲我查。以后，咱也是尽量讲事就好啊，好无？足冰的呢。俊华，是有要紧啊无啦？哪安尼忽然间昏倒啦？是啊，医生敢有来看过？医生安怎讲？我还好啦，无什么大问题，拢是阮爸妈因大惊小怪啦。
阵啊，你搁讲阮大惊小怪？我讲无问题就无问题啊。自做囡仔到即马，我啥物时阵做过无把握的代志？妈，你唔通甲心内吓惊啦。啊，毋过你好啊，阿婉啊，莫搁讲啊，种花家己的想法啊，互伊甲新兰桥就好啊。啊，罗董，歹势吼，甲你请来，无阮送你出去。我拄啊入来尔，你送我出去。啊，咱伫遮是要做请仔是无？因为种花阁无欢喜。哦，安尼啊，好啦好啦。阿婉。哦，好，来，你来讲吼。你是在创啥啦？来，老实甲我讲，即摆大家拢无伫的，到底安怎？我无代志啊！你莫缀阮妈咧乌白乱紧张啦！你也毋是毋知即个人哦上后大惊小怪啊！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你放。你也毋是毋知阮妈上爱大惊小怪啊！你是安怎啦？安怎？你是安怎啦？我的头足痛的。哪会变到安尼？我找医生来。啊，唔免啦。到底是安怎啦，俊华？医生找到阿公的原因啊。医生安怎讲？医生讲我脑部有一块血角，去对着我的运动神经。敢讲袂用个手术将伊头壳内的血角摕出来？我嘛想过啊，啊，医生讲这手术足危险的呢，迄血角真深，迄刀若开了无得卡了，连性命都无去。拢是我，我做迄个是安怎大叫我的囝来承担这个恶果？当然啦，迄甲你无关系啦，迄是阮俊华歹命啦，无人做唔到代志啊。我祝我论天公伯啊！是安怎连一个弥补的机会都唔予我啊？敢讲这是要叫我罗正云遗憾一世人心？是安怎？你是安怎无去动手术？若是要坐以等死，不如接受挑战啊！君华，这敢毋是你定来甲我讲的话？是安怎你即马无愿意咧？万一手术若是失败，你莫叫是我无想过。我一直拢是一个真有勇气的人，也毋过这边无共款，生命甲做代志无共，人死就死，无重来的机会啊！袂，俊华，我袂用无你，我真是袂用失去你。卡输动手术，是为会用互你好，互你的性命留掉的。我愿意去试，我愿意陪你斗阵，真实的。即嘛毋是闹情绪的时阵，你莫感情用事好无？我无啦，我讲会到做会到。亲来，你我即摆还阁少年，还阁有真侪想要做该做的代志，还未完成啊！这一边我无想要凊彩冒险，万一手术的结果若无照咱想的，我会陪你斗阵去死。你莫讲啊啦！无人会当替别人的人生负责，你知影无？人生是家己的呢。我无要你为着我牺牲做戆代志的。你敢有想过你若安尼做，菩萨会安怎想？你想要中尽恁祖祖的愿望，要安怎实现？你的良心要安怎对你的爸母交代？我话讲到转来，我嘛无法度去想讲，我的手术万一若失败，阮爸妈因以后要安怎？你莫看因两个人外表乐观，其实因比囡仔搁较需要人来去照顾关心吗？我会用替你做啊！
我只是无想要伫个即马放弃任何的希望。俊华，咱拢还未甲性命奋斗过，啥哪要放弃呢？我无投降认输嘛。我即马做的是上安全的拍算。我决定袂当手术，要甲地方壁斗一遍。看当支持偌久算偌久。为你，为阮爸妈，加做一寡代志。啊？俊华，不管你做啥物决定，我拢会支持你，因为我爱你。莫当手术就莫当手术啦，啊若无，咱找一个时间来去结婚，结婚？上无我即马会用正正当当用家后的身份陪你行过这段。袂用，我无法度答应你，我袂造成你永远的伤害。你无伤害我啥物嘿？这是我家己心甘情愿的啊。心兰，我害袂起，我就无简单把这件代志想清楚，你莫给我打乱啊好？俊华，莫搁讲啊啦！我想要一人小静一下，你先出去好无？好，你爱我走，我就走。你哪唔走？我今仔日若是无你对你的谅解，我绝对袂离开的啦。你讲安尼甲我高高甜是无意义。敢讲我的诚意，你拢无感觉哟？我对你是真心真意的啦。你到底要我安怎做，你才肯相信我？你先转去啦，这样代志等以后再讲。袂啦，我袂转去啦。我一定要当面甲你甲话讲个清楚。你若是袂甲我见一面，我就袂离开啦。随在你啦。神经。天爱，你有啥物话，你就做你讲。看到你就来，表示你其实是爱我的。我的感觉无唔对哦。我只是无希望有任何人因为我来受到伤害，包括你。给我一遍的机会啦！我会用我所有的一切来换当甲你做伙的每一秒钟。李伟，你做人爱较知足的，你已经选择你的家后啊。这个时阵陪伴在你身躯边，应该是你的太太，唔是我呢。我的婚姻其实是一个错误啦，我真正爱的人唔是伊，我这世人敢若捌爱过一个人，迄人就是你啦。敢若有你会当，我真正的幸福啦。你袂当讲这尔无负责任的话。就是因为我要对我家己的感情，对我所爱的人负责，我才会坚持要安尼做。
我是真心爱你的人，所以敢若有我会当互你真正的幸福。咱若是袂当斗阵，对你对我拢是损失，拢是遗憾呢。你唔通这么自私，我嘛无想要做一个破坏咱家庭的罪人。我甲你保证，搁互我一点仔时间，我会甲我家己所有的问题拢解决清楚。我会当互你完全拢无顾虑来接受我，我袂互你受到任何的委屈。答应我，你一定要等我，我会互你一个交代。天爱，你一定要等我哦。你安尼是咧创啥？我才想要问你到底想要创啥货？你明明就知影讲我对你已经无心安呢。一个有名无实的婚姻，对你来讲是阁有啥物意义啦？我无可能，互你甲如月爱啊简单就准妥煞。我是要讲几遍你才听有啦？伊毋是如月啦，伊是天爱，萧天爱。我不管你叫啥物名，我不爱离婚。我无可能互伊互你这样破坏我的感情，我的婚姻。就算是你毋答应要离婚，我嘛无想要阁继续甲你住伫一间厝内。你袂去走的。你放手莫遮尔幼稚好无啦？为伫咱两人即摆见面，除了冤家嘛是冤家嘛。分开生活对咱两个人拢会当较清静的，是较好。我知影即摆搬出去，是要甲迄个狐狸精斗阵，对无？随便你安怎讲啦？规日我就是连一秒钟我拢无想要留伫这间厝内啊啦！闪啦！你走啊！你若是走，我就死互你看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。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你放。你走啊！你若是走，我就死互你看。你若是对迄个良心会得过，你走啊！你走啊！你走啊！有一句话叫做“爱莫大于心死”。一个人若是对你已经完全死心、完全放弃时阵，就算是你要用伤害家己来威胁伊，伊嘛袂有任何的感觉，无中。喂，罗氏你好。西南哦，哎呦，要安怎了？要安怎了？阿姆，什么代志？你慢慢来讲。君华不见了啦！君华不见了，伊哪会无去啦？伊毋是还好好伫边？啊，就今日透早啦，讲甲阮吵要出院啦。啊，我甲因爸拢也无答应啊，医生当然嘛无赞成。啊，谁知影伊趁我去买米的时阵哦，就偷走出去啊啦。你意思是讲？俊华偷偷离开病院。对啦，啊，我病院哦，拢有找过，拢找无人啦，可能已经离开病院啦。我有打电话转去厝的问因爸嘛讲伊无转去啊。啊，我唔知要安怎，我唔知打电话你甲罗董的啦。阿姆，你先莫着急，你先伫咧病院等我，我念得过。阿伯阿姆，安怎？敢有找到俊华？你莫烦恼啦，俊华大人大种啊，绝对袂安尼就无去。我想，伊可能只是心情无好，出去行行尔。明知影家己身体无好，还搁爱出去乱走，你是要叫我安怎放心啦？就是嘛，万一若倒去，万一转去，啊是要安怎才好？
俊华少爷到底发生什么代志？你哪才着急啊？嘉文，今嘛无时间甲你解释遮多，啊无你陪我去找俊华，路的我再慢慢来甲你解释。哦。是啊，拜托你咧。阿母，你唔通安尼讲，恁放心，等下我若找到俊华，我会马上放伊转去。麻烦你啊。志坚啊，你讲的是真实的，也你有咧把握无？咱要赶走刘立伟入主磐石建设，这嘛是上好的时机。只要咱伫临时股东会上反股，我相信磐石建设就一定是咱两个的。志坚啊，我看磐石这间公司的经营权啊，是你六条对无？内面趁上侪钱的嘛是你对无？议长，你哪安尼讲啦？就算讲大权我六条的，应该互你的好处我嘛袂减互你啊。所以我当权甲你当权，毋是同款的道理。志坚啊，上好你是莫忘阮背义啦。啊，对付恁客别一套哦，摕来对付我。你哪安尼讲啦？议长，假使若无你，磐石嘛无今仔日啦。我嘛无可能遐尼顺利接管磐石啊。议长，你放心，我绝对毋是忘阮背义的啦。这句话是你家己讲的哦，家己爱记的啊。对啦，志坚啊。你毋是大量咧收买遐小股东的康贝委托书，安怎？有顺利无？是毋是我有需要调一寡资金互你啊？顺利，顺利。也毋过吼，议长若愿意甲我斗相共吼，安尼是上好啊。若有顺利就好啦。我是纯粹甲你问看卖，但你嘛知影，最近股票落安尼哦，我嘛一寡资金迄个套掉的，下当卖点当是上好啦。是啦。议长安怎讲，咱就安怎做。对啦，志坚啊，遐你啥物时阵要甲淑玲结婚啦？你以前拢提三提四，讲啥物事业无稳定，即摆应该无借口啊吼。要啊啦，要啊啦，眼前遐尼重要代志哦，我总爱处理好完啊。等我处理完了后，我就随甲伊结婚啊。对啦，爱加油啦，骹手爱猛抓。查某人青春哦是袂堪免等的啊。恁两个若是讲无结婚哦。我的心肝头感觉怪怪，哪敢有一件代志咱做无好势？议长，你放心啦，我甲苏玲拢已经遐久啊，袂变啦。等我事业成功了后，我一定互苏玲甲议长一个交代。安尼真好啊！嘉文，我问你，假使你真心爱一个人，也毋过无闲，该做啊无陪到老，你安怎做？我想我会选择互伊幸福。假使讲生存会当互伊幸福，我会选择默默退出。伫我看起来，生存就是上深的爱。这是新兰上介意的总货钱。头家啊，这一个偌济？哦，100就好啦。哦，来100块。哦，多谢啊。君华，君华少爷，你点到啊？君华少爷，君华，君华，新兰，君华无伫遮，你搁想看卖？伊敢有可能去别个所在？无可能，伊会去的所在我拢去找过啊，这已经是最后一个所在啊。豆豆找，一定找得到的。我袂明白，我真是袂明白，我唔知影天公伯啊谁那边咧对待我，伊特别拢要对我的身躯边，夺走我上亲上爱的人。爸妈是安尼，卡姐嘛是安尼。今嘛，连俊华嘛是安尼是，你是安那拢唔去帮我耍？你是安那要一直安尼对待我？我唔甘愿，我真是唔甘愿，我足忝的，我真是足忝的。新兰，我看你嘛忝啊，无安尼，我先送你转来好无？你敢知影是安怎我来遮找俊华？
因为就是伫个遮，伫个遮伊甲我求婚，伫个遮我摕伊的手指，伫个遮，阮两个人约好要斗阵一世人。也毋过我真是想袂到，遮尔啊短的时间内当发生遮尔啊侪代志。欣然，我先送你回去啦。无爱，我要找君华，我一定要找到君华。欣然，你莫安尼好无？看到你安尼，我嘛足艰苦的啊。若是俊华伫遮，伊一定比我艰苦100倍。大家拢遮尔关心你，你就先回去好无？无你甲俊华已经伫厝等你啊。行。嘉文，我希望你唔通我失望，唔通袂记你甲我讲的话，善待欣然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。后尾啊，小台切切啊，啊喝烧酒。后尾啊，这吼免包啦，你要摕下只吼。好。哎，少年，阮钓乐事华文牌呢，空你啊。酒杯，家己啉酒啊？心情无好啊，出来想代志。这若家己啉吼，较会带内伤啦。来啦，我陪你啉吧。你囡仔人哦，唔好啉伤济，一输啊就好。我留个留筋再加啉淡薄也无要紧。来，来。看起来，小婆敢若佫唔知我破病的代志。小婆，我啉烧酒的代志，你是唔通甲阮爸妈甲新人讲？我大汉仔人呢，内行的啦。我说唔知恁即摆少年人吼，拢爱一寡啥物自己的空间啦、秘密啦，这我了解。多谢你。其实啦，你也知影吼，这人生虽然讲处处拢是危机啊。但是这个危机有当时是一种的转机啦，吼，唔通像讲你行到安尼无路啊，碰壁，迄就是死机啦，无一定啦。你有当碰到壁壁离去，后壁佫一条搁大条路要等你行。讲啥听拢无？你人咧艰苦的代志吼，我早知啊。你若想看卖啊，凭我甲恁老爸，我是讲迄个罗董啦。阮两个交情遐尼深啦，不管是新兰也好啦，你也好啦，啥物空啊芳我拢知啦。你已经知影？对病伊偷走出来吼，你唔通安尼啦。愈关心你的人知影你安尼吼，是愈烦恼啦。啊，话佫讲倒转来，你这也毋是啥物赚钱。医生拢甲我讲过啊，我无想要自欺欺人。相信这个世界上有啥物奇迹？我安尼做，是无想要踮在病床顶头等死，你知无？我是要利用村内有限的时间，让生命发光发热，活了更较有意义，你明白无？唉，好啦，我跟你讲啦，
这人生吼是你家己的啦，吼。啊，我也无迄个资格，无迄个权利去甲你干涉，看你要安怎处理啦。也毋过你爱知影，新兰对伊安尼感情遐尔深啦，你安尼去甲伤害着啦。我安尼做就是为着不爱伤害伊啊！我阁会记得当年柯清死的时阵，伊的心肝来偌痛苦，偌尔艰苦。同款的路，我无想要搁再行一遍，所以我选择离开。啊，你现在离开他，他痛苦啦。啊，你也等到讲，像你刚才讲，万一你有啥物三长两短的事，你还是要离开他，他同样是痛苦。啊，你何必选在现在让他更痛苦呢？就是因为拢同款呐，我无希望伊加判一个罪名，互人讲伊家道明剃扫帚，去死家己红晒。而且，我有信心，伫我的有生之年，我会当安排新兰找到伊的幸福。真高真高，想袂到啦！这位当娘甲我的经理联手起来对付我啦，无经过我这个董事长的同意来召开这个临时的股东大会呢。爸，伊即马主要目的吼，是希望咱挽回伊，只要你无需要佮讲落去啦，我无可能屈服的啦。伊愈讲，我想要放弃这个婚姻的决心，咪愈来愈坚持尔啦。老董事长，我已经等你真久啊，即摆是咧开股东会议呢，毋是咧讲私人的代志。假使讲哦，你若要讲私人的代志，拜托你拖长，门关关好好讨论。咱今日会开这个临时股东会议的目的吼，是因为有真侪股东感觉咱老党的目前的公司的政策有问题啦，所以希望会当提出来讨论甲研究。在场的股东拢是我规个10年的好朋友呢，因较有可能无信任我。你就唔通搞不处亲啦，想要陷害我进前，小探听清楚啦，莫大家咧下西下井。老董事长，人咧讲无风不起浪啊，事出必有因。老董事长，唔通人食到老骹酸才种看到，佮伫外口甲人谈乱来，根本就无一心平通管理公司的代志。我即摆代表投资者的意见，咱将老董事长的职务撤掉。无可能啦！磐石是我一手创立起来的呢，想要甲我一骹就踢落开，无遐简单哈。老董事长，你免欢喜了受诈。你看，这康贝委托书你看卖。有啊，文雄，我早就应该想到啦，你这只老狗，是我的背后安尼咧变鬼变怪啦。李伟，我给你一摆机会，只要你会当回心转意，我会当主动这一切。牛皮粉，今仔日是你无情在先，你着莫怪我无义在后。即摆开始，咱两个人稳端静转，无任何情分通去讲啊啦。李伟，老董诶，老董，我遐个委托书应该有个分量哦，将你的经营管理权交出来。但即摆是你家己要辞职，还是讲互阮大家甲你赶走？你看安怎？我刘立伟男子汉大丈夫，我敢做敢当。我走。李伟，陈世坚，我这个做客要拜托你，千万都唔通糟蹋我规世人的心血，爬落来的江山。李伟，李伟。
各位股东，咱公司哦，绝对袂用军良无失，咱的利益一定要得到保障。所以咱这判决公司哦，咱规气来请陈志坚先生，因为伊对公司的财务出入甲业务哦，拢真了解，所以规气咱请陈志坚先生哦来做咱董事长，你看安怎好无？好，好无？志坚，啊啦。假使大家若对我这么信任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哦，安尼好哦。妈，爸嘞？你走。离婚协议书，敢讲爸这摆吃了秤砣铁了心，一定要跟你离婚？我唔甘愿，我唔甘愿。这20年来，不管是苦还是甜，我拢陪伊行过。是安怎为了钱如愿？我这20年来所付出的感情，拢是白费。你莫这样讲，无价值啊！无价值，为着这款无爱你的查甫人，安尼伤害家己。伊不是别人的，伊是我的翁婿。我爱伊爱20几年，伊是安怎要来对待我？妈，你莫激动。我感觉这个时阵吼，你顶多要替家己小拍算算。一个变心的查甫人哦，就敢若断了线的风筝，永远袂阁转来。我是要安怎？哎，周先生，啊，你来这早来？你是有代志要找我是？老董，你误会啊啦！我今日来，毋是为着公司的。哦，那安尼你是？因为新兰找崔俊华找几工，体力透支，我今日记载袂牢，所以我。嘉文，我毋是甲你讲过啊，我会家己照顾家己，你免烦恼我。这个周嘉文对心兰这么体贴，这么照顾，敢讲伊真是想要甲俊华抢心兰？哎，心兰啊，你若是身体无爽快，等去休困一工啊，我甲你放假。董事长，我无代志，你莫听嘉文后白讲。嘿嘿，好小心呢。啊，你来。哎，哦，你这口气袂输，敢若我袂会看你来的呢。哈哈，我来哦，要来甲你讲，我已经找到俊华，这款的好消息，借问唔知当来无吼？你找到俊华少爷？秋伯，俊华伊人咧。放心啦，我吼已经甲苦劝规半步啊，啊伊嘛答应讲下摆袂搁安尼做啊，吼。啊，伊即摆要转去吼，将伊家己的生活提出来，甲阿芳、阿婉的翁仔某参详啦。也毋过，照你即摆安尼讲，俊华也是无愿意开刀。其实这是安尼啦，人伊对于家己的人生有伊一套逻辑伫咧啦，吼。啊，咱也袂用强迫讲将咱的想法甲咱的看法吼，啊叫就一定要照咱那咧做，安尼嘛无理啦。这世间有真侪代志吼，无法度去勉强的，吼。啊，搁较安怎样我讲，咱就是要尊重伊是当事者嘛，吼，人伊的决定安怎，咱尊重伊啦，你了解？乖，无代志吼。无代志啦，免烦恼啊！哎，有人咧弄门啊！门开。烦恼好啦。好。来啊啦！新兰，阿姆，来，新兰你来多好，帮我劝劝君华啦。君华。阿姆。哎呦，妈，无代无志，你有啥物通我哭的啦？我只是袂实讲啊。呸！莫讲咧太吉条话好无？哎，我只是想要把握时间替这个家家做淡薄代志，安尼敢有唔对？我今日是专工带周特助来看俊华的。
老夫人想要知影俊华少爷进一步的病情，好提供必要协助。多谢你的家婆。歹势吼，我无需要什么协助，我已经准备好要接受命运的安排啊。哎呀，新兰，何必多此一举呢？啊？我是做啥啊？张俊华，你无靠这新人介意你，你无代志就对大细声。性地搁较好的人，忍耐嘛是有限度哦。好啊，无咱就今仔日大家踮遮，甲话讲个清楚。周嘉文，你介意新兰心，我甲新兰让互你啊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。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你好啊，今仔日咱就大家踮遮，甲话讲个清楚。周嘉文，你介意新兰心，我甲新兰让互你啊。张俊华，你当作我是啥物货？红仔门、宠物，也是货品。我的未来是互你凊彩送的晓。我只是实话实讲，你无爱听就莫听。我恨你这么简单就放弃咱的感情，你是一个懦夫。我的幸福、无幸福，不是互你来决定的。你即摆应该爱问我讲，我到底有幸福无幸福才对啊！新兰，新兰，走开。紧的啊，甲我扶下啦！你就烦人呢！你到底是想要创啥？是俊华讲要将我让你，我无讲好哦。新兰，你莫安尼好无？你安尼足危险的呢。危险？危险又搁安怎？应该关心我的人无要关心我，伊敢若会好将我送互别人？我拜托你较冷静会使袂？卡出这个查甫，真正唔知通珍惜你。那你就算你甲伊分手，又搁有啥物通可惜的？也毋过我真是袂明白，我唔知伊心肝内到底伫咧想啥。当初嘛是俊华叫我爱走出阴影，叫我爱勇敢活落去。也毋过是安怎？即摆伊家己会安尼死咧？新兰，我想俊华伊还阁是伫爱你。连你嘛感觉，伊也是爱我。爱分做足侪种，生存甲牺牲嘛是爱的表现啊！你应该比我更加了解俊华，敢讲你就袂当体会俊华一片苦心是无？我不爱安尼，我不爱甲伊分开。我想要甲伊斗阵，甲伊分担所有的一切。我要踮在身躯边陪伴伊，是安那伊袂当了解我的心意咧？今仔日哪这么心重要请我食饭？因为我有一个关系到我后半世人的命运的问题要问你，希望你会当真慎重来回答我。看你讲啊这么严重，安尼我真有压力呢。我唔是要给你任何的压力啦，但是我为着真正答应你，我一定会做会到的代志。我即摆已经一无所有啊！一无所有？你讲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今仔日我伫我家己的公司，予董事会开除，而且这个决定是阮某甲我的客囝联手造成的。代志哪变到安尼？你放心啦，我袂后悔。就算要付出这么大的代价，才能换到我家己的自由之身，我嘛是心甘情愿。因为我无希望你有任何的顾虑、甲委屈，来当作你会当拒绝我的借口。
切真心。天来，嫁予我，为着你我已经牺牲一切啊！敢讲安尼，阁袂当证明我对你的真心甲诚意？立伟，答应我好不好？我怕你不简单，都帮你两个说。你答应吼？天爱，今仔日我是全世界上快乐的人啦！你爱相信我，我会予你上大的幸福。我嘛唔知要安怎甲你讲，也毋过我并袂答应你的意思。你无答应我的意思，你毋是甲手指收起来啊？立伟，我实在不忍心拒绝你这份心意，我更加无愿意失去你这个朋友，所以我才毋知要安怎处理这个手指。那安尼，你先甲这骹手指留咧，我会用我的后半世人来疼孝你。我希望这骹手指会当永远留伫你遐，因为你是这骹结婚手指永远的女主人。你是安怎要听我的话？我叫你不准甲你话斗阵，你是安怎要听我的话？你是安怎要接受伊的手指？我只是一时的权宜之计尔，我并无迄个意思要接受伊的手指，你误会我。误会？我亲目睭看到，我哪可能误会你呢？真歹势，我只是一时唔知要安怎拒绝伊才好，我真正无像恁人的意思啦。你有失望的手指，只要有在你手指有失望的手指。痛啊！痛！我看你无，你更嚣张，对人无意思，手指你也敢收？是不是只要是别人的物件，你就要抢？就亲像我少年时阵同款哦，只要我介意一项物件，你就抢一下。即摆你真好大胆，连我的翁婿你也敢抢。一遍无可能让你抢会走，一遍我袂搁再让。我并无要抢你人的意思啊！看大声的，那全世界拢吵死呀！不能再见如愿，我没见笑我。你是我的儿子，你看大声啊！你看大声啊！叫啊！我真欢喜呢，我今仔日演亲手来你拍戏。你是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我上纯情的梦，一世人袂当将你放。叫啊！我真欢喜呢，我今仔日演亲手来你拍戏，来这欧巴。一定是你叫的，安尼上好，我的亲手看
叫我来去台视，安尼，伊毋才会死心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开门，去开门！妈，李总裁，妈，你是安怎？是不是人艰苦？李总裁，我无代志，我是拄仔洗身躯的烧气还袂散。哦，肖小姐，歹势，咱度假村的合作案还佫一项协议，我感觉还佫有讨论的空间。唔知影肖小姐敢会？你话咱谁那是无？安怎？你要害我死？动手？为你，我嘛无想要活落去。上好有这个婚结，为我斗阵来死！你甲我点去！你若是佫继续批评阮妈妈，我就要甲你抬死，送你上西天。阮李家今仔日的变价咧弄假刷的，拢是阮李家留你的福气。林真人丧心病狂，吃人不吐骨头的恶魔，佫较变嚣摆。你想要害阮妈妈，可你先买一只保险。我李博山害人，将来要失手的。妈，唔再伤害伊啦，妈。安怎？你想要安怎？我无想要安怎，我敢若想要讨回公道。你欠我李家债，我连本带利讨回来。不啦，李总裁，我看准煞啦，老太太一定是受到什么款的刺激，唔才会做这个戆代志。伊即摆一定是心力交瘁，啊，若无你即摆找一个人送伊转去厝的好无？你讲啥？头拄仔这查某人，还佫想要杀你？你今嘛爱我放伊一条生路？得饶人处且饶人，而且伊想要杀人是如愿，毋是我萧天爱，你互伊走啦！你走啦！哼！就是讲我会感谢你是，后壁我袂放你煞。我有答应要跟你结婚，也毋过，啥？无人强迫你去介意我，去爱我。好啊，我陪你去死啊！到底是？一树林甲我讲，叫我甲伊斗阵自杀的啊！我有叫伊停啊，我真正有甲我讲啊，我叫伊莫搁继续落去，伊唔听，伊唔听。啊，这是啥物？伊一声一声一直在求你，树林求你送伊去变伊，啊你咧，陈志杰，你目睭金金看死在你面头前。恁这叫爱骗甲戆世箭头，无一个是我的对手。我一定会先甲所有的离婚手续办好势，甲问题解决好势，我才正式邀请你甲我做伙生活。是安怎？自从你转来公司上班，你都拢无要插我，你敢知影？互家己上信任、甲上爱的人推在门外，迄种感觉有偌艰苦，你敢知影？你走开！妈，拜托你不要冲我！公司应该咱伫身躯顶。青春亲像一蕊花，开的时阵这呢美丽，经过风风雨雨的转变，遇到阵阵的花香味，爱情总是予人痴迷。爱甲心肝底依背，一句甜蜜的恋爱话，咸酸
苦涩拢无怨